台湾继续经营好我的健身房、便当店、电商。我现在所赚的每一分钱，都是为了要干掉民进党。怎样？法律规定不能干掉民进党吗？我赚钱不能干掉民进党吗？我看到有一些人在推上面说，哦，馆长去中国大陆赚钱，然后回来台湾做自媒体，这样是不是他妈的嘞？违反国安法？我去外面骂干你娘，所以你娘被我干了，你娘一根毛掉了，都是我陈之汉造成的，是吗？我赚到钱，我想要用媒体，我想要挺白，我想要挺蓝，不行吗？我一定要挺绿。我跟民进党就是血海深仇，不行吗？我赚到钱了，我想成立电视台，我想成立自媒体，我想要捐钱给民众党，捐钱给国民党，不行吗？可以吧？可以吧？法律有规定不行吗？哦，去中国大陆赚到了钱，哦，一定要给民进党，哦，才是没有违反法律，是吗？你翻一条出来我看看，我在最上面看到的啊，怎样？你不爽哦？台湾的新闻啊，什么狗屁叨招啊！台湾的党检媒体啊，我在那边立下誓言啊，跟我几个月讲一模一样啊！我现在终于有机会去中国大陆赚钱了啊。我开始赚钱了之后啊，我他妈有钱了，有钱的啦，有钱可以做很多事情啊。我就会挺这些在野党，我就会做媒体，不能做吗？自媒体能不能做？电子报能不能做？民调机关可不可以做？可以吧？法律规定一定要挺民进党才能做吗？因为现在你们的民调机构、你们的媒体、你们的网军都他妈太下三滥了，整天光写我的新闻，就写不完。我不能做啊，我赚到钱我不能做啊。操你妈！你写啥小？干你娘鸡掰的！我在最上面看到的啊，什么玩意儿啊？我不能做啊！我不能把大陆美好的风光拍回来，我不能把大陆同胞的爱带回来。台湾有事我就捐钱啊，不行啊，不能啊，做两岸交流咯。我说我是两岸交流大使啊，桥梁咯，不行啊，一定要像你们青鸟一样。看到中国就踢笑，哦，我不是中国人，哦，中国人我干他妈的，我不惜一战，拿个解放军上岸，我一定第一个冲上去干死他，对不对？我知道嘛，网路干死他嘛，我知道嘛，键盘干死他嘛。哦，我每天逛翠都可以看到一些莫名其妙的言论，我要保卫台湾，你有什么保卫？你用键盘保卫？哦，解放军在第一个上岸我就干掉他。哦，你怎么干掉他？你要战就是要战，要人家去按你的战。哦，中国大陆好落伍哦，中国大陆还怎么样？嘿，啊，你去过吗？哦，我去过啊。听你在放屁。很多人哦，都会去截人家去中国大陆旅游的，然后放在翠上面，说我去中国大陆旅游啊，旅游完之后啊，好糟哦。他们就是没人权呐，还会被割器官呐，还会被带走啊！不要说我没去过中国，有影片有证据。结果这个影片啊，是你盗人家的东西来着。青鸟已经卑鄙，就是你以为只有三立民是在做假新闻，不，青鸟的这些人为了要一个赞，为了要当网红，他们每天都在做这种下三滥的事情，都在。都在他妈东捡西捡的，这龌龊啊！有没有这么龌龊的抹黑啊？你以为只有新闻才会抹黑？我跟你讲，
连他们那一群啊，最上面这一群人啊，都在做一样的事，想要红嘛，想要拿政府的补助嘛，想要上三立民视的政论节目嘛，想要赚大钱嘛。反正总而言之，言而总之啊，我去中国大陆第一场直播啊，你就知道是好还是不好。台湾的媒体一定会啊，拼死命的等着我第一场去做的直播，他们一定会全程监看。哦，看馆长卖多少，多少人在看，然后大大的做新闻。我等你们来做，我非常有信心呐。我不敢说卖的非常好啊，我不敢说有多少人看呐，但是我非常有信心呐。